Vâng. Có hẳn chưa ạ? Quả chưa?宝贝儿。今天是你第一次吃红薯，是不是还不习惯红薯的味道呀？平时吃的都是淡淡的味道，今天这个味道有点重。慢慢习惯了，你就觉得红薯甜甜的，超好吃的。好吧，来，吃红薯的，哒哒哒哒哒，啊啊，咦，嗯，喜欢吗？